秋葵营养美味又美观的做法：先切掉根部，加1勺盐，水开放秋葵煮2分钟，捞出过凉水，对半切开部分，入味又保持美观。然后调料汁：2勺生抽，1勺陈醋，半勺蚝油，1勺辣椒酱，少许盐，再来点蚝精提鲜。你也能做出大厨的味道。搅匀，淋在秋葵上，再放点蒜蓉小米辣，泼上热油，10分钟搞定，完美。